35家串謀顛覆國家政權案，12個被告上訴全部被駁回，而劉偉聰維持無罪裁決。對等關稅被裁定違法之後，特朗普引用另外一個法例加徵關稅，亦都被質疑唔合法。中方再敦促美方取消單邊關稅。持槍男人闖入特朗普海湖莊園，被特勤局人員擊斃。特朗普當時正喺白宮。各位歡迎收睇午間新聞。35家串謀顛覆國家政權案，12個人就定罪或者係刑期提出上訴，全部被駁回。而原審獲裁定無罪嘅劉偉聰維持無罪裁決。